昨天晚上在台北市延吉间发生了这个行人怒踹进城车车门的事件。原来当时这名行人认为小黄在经过这斑马线的时候没有减速礼让，还差点撞到他，当场是怒踹车门来警告。不过这一踹呢，这问讲火气也来了，直接就在路中间停车下车来跟行人理论，场面非常火爆。你踹什么车呢？你老婆呀！不踹你这不长眼车。小黄临停车道中间，不顾车来车往，问讲直接打开车门，到路边跟行人吵架，因为刚刚有人踹他的车。你不要喷我，你不是流氓是不是？你踹我的车，我不能怼你。莫名其妙。两人差点就要打了起来，路过的好心民众在中间劝架，但根本挡也挡不住，甚至飙出脏话。开车长一点，你该让就让，干什么让？我就不能开车，你走路什么呀？问讲好不容易气消要上车，但听到一句要礼让行人，司机火气又上来，转头继续飙骂。不过不减速礼让行人，这就是他的不对了。冲突发生的地点就位在延吉街，这个路口是没有号志的，所以行人时常要穿梭在车阵之中，也时常导致事故发生。事发在23号下午6点多，下班尖峰时间，路上车流量很大，行人要过个马路不容易。林姓男子觉得差点被计程车撞到，于是动脚踹，引发口角冲突，其中苏姓驾驶有辱骂、不雅字眼，林敏提出告诉警方迅速掌握犯嫌的身份，将通知犯嫌到案说明，全案依妨碍名誉罪一起。虽然当街踹车也很危险，不过台湾的交通状况多次被外媒点名是行人地狱，而这招也是来自行人地狱的反击。就留神就台北上报道。